请金大这边。来吟第一集啊！来，我心有路上帝，主耶因我的背，天地万有三甲影响，我路一大尊名，树木长远水中，强强大。正第二站，我心有路上帝，世间情人的背，空中飞鸟吟诗出声，我路一大尊名，溪水草坡青青，澎湖日光照来，凉风吹来，空气大热来。第三站，我心有路上帝，天的本对是地，虽然歹代暂时相行，风雨温淡的心。成功临到对酒，高尊的天前游，天的高位合做一家，人归的上帝。以赛亚书65章18节讲：恁着因为我所创造的来永远欢喜快乐。因为我创造耶路撒冷最欢喜的，创造伊的百姓最快乐的。今仔日咱生活伫即个世界，检测不管是国内国外，全世界拢真侪互咱袂欢喜、袂快乐的代志。总是咱做基督徒、信上帝、信耶稣的人，咱爱甲别人无共款。不管拄到什么境遇，咱拢用欢喜快乐的心。咱过来吟第二首圣诗42首。这首诗作词作曲拢是巴西，来自于巴西吼。所以我咧吟的时，我无了解巴西的作曲作词，即个写即种旋律啦吼。所以我去感受即个旋律，敢若亲像犹太民族的旋律吼，咱来试看觅，咱听来听多一遍。稍等，咱来念一个歌词吼，因为即个咱较无解释吼。来，第一节来，请来耶稣，阮所仰望，救主民得着自由，暂阮脱离一切压迫，活命对你的保守。来解放受难的同胞，救因出高站地极，你的疼，互阮得确信，为明白人生目的。第二节，请来耶稣，你做奴仆，互世界得到新创造，互万国得到新活命。正邪恶，为你真道，求你开光明的将来，你圣国
撇军目前，除去一切人类悲伤，惊吓中毋忘得胜。哦，咱今日牧师要讲到即个题目，哦，耶和华伊尼西，吼，耶和华尼西，咱再来了解到底即首诗是咱回应即篇讲道，就是摩西、约书亚带以色列百姓入去迦南地所拄着的代志，真互人、互犹太民族失望的代志，都是透过摩西、约书亚因安怎来靠上帝来引带，咱来念第一站，咱先甲咱弹前奏就好。第一站啊，呀啦啦嘛，求主名得着自由，掌管一切事情，我命谁的接受，来求我的人的福祉，求主。为民的人是目的。第一，再过一遍。请啦啦耶稣永望，求所民得着自由，将一切恭喜，我们的所求，来求我受难的风暴。主安的日，你会听甲阮的假释，为民的人心目的第二站，请来耶稣你这路步，甲世界得着自由。哦，万国的日子说明。归属进度，求你让革命的中，你的光辉发把情，渡去一切来对悲伤，惊吓着毋忘的心。毋知有即个犹太人，即个抗议经历的即种感觉无？咱毋忘伫咱伫困苦中，伫不管什么款的境遇中，咱拢会当仰望主来经过就是上帝所带领咱的即个道路。咱准备心来做礼拜。请安静，同心来敬拜上帝。奏乐。
上帝啊，求你听我的求救，压落听我的祈祷。我的心失志的时，就要对地极求救你。求你带我到迄个比我较悬的石盘，因为你捌做我刀闪的所在，做我坚固的台，来脱离对敌。我要永远踮伫你的步边，我要秘伫你实的稳密的所在。三甲来吟诗阿罗上帝，圣诗18首，圣诗18首。请起立。这是用使徒圣经做伙来告别咱的信仰。我信上帝，全能的爸，创造天地主宰。我信耶稣基督，上帝独生子，咱的主。伊对圣神投胎，对十四女玛利亚出世，伫本丢彼拉多任内受苦，顶地死埋葬，落阴府。第3日对死人中搁活上天。打坐伫全能爸上帝大屏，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。我信是公堂的教会，信徒相通，罪赦免，肉体搁活，永远的活命。阿门。请坐。三甲用启应文第10篇来应答上帝话。启应文第10篇。上主是我的光，我的拯救。上主是我性命的保障。虽然歹人攻击我，对敌吞食我；虽然大军集营包围；虽然对敌发动战争。
我对上主求一项代志，互我一世人踮伫上主的厝。我拄着患难的时，我会甲我藏伫布棚内。伊互我囥伫石盘顶。我要伫伊的布棚欢喜献祭。上主啊，我求叫的声求你听。求你对我讲，上主啊，我来朝见你。求你毋通受气赶你的奴仆。拯救我的上帝啊！我的父母若气杀我，上主啊，求你指示我应该行的路。毋通照对敌的心愿，甲我交互伊。我深信一项事，就信靠上主，就信靠上主。同心来祈祷，圣洁尊贵荣耀的天父上帝，你的名伫全地河顶的水，诸天宣布你的荣耀，穹苍传扬你的作为。你是创造万物的主宰，你是阮的救主，阮的君王。阮要婀娜敬拜你到永远。主爱上帝，阮要感谢婀娜你，你是至善，你的慈爱永远教阮伫地。大山会用个闪开，小山会用个移煞，但你的慈爱一定袂离开阮。你平安的约也袂移煞，你是阮的保险锁，是阮的力量，是阮患难中随时的帮衬。主啊，互阮常常笑念你的恩赐，会晓用心感谢你，若毋啊要用喙来婀娜你，阮也要伫阮的生活中最好的见证来荣耀上帝的名。慈悲的上帝，阮来到你的面前，谦卑承认阮有罪恶的本性，容易做歹，并担惊好。阮有真济的软弱，真济的过失，只有你知，阮有犯罪。求主保守带领阮，伫你的面前承认阮的罪，真实来悔改，使阮有清气的心来跟缀主。阮需要靠主得到得胜的生活，用心日志学习主的款式，使阮智慧信心赢过各种的试炼，互阮行伫你的旨意中。全能的上帝，你用你所疼的囝耶稣基督的宝血赎回阮，互阮通属于你。求你的信心引带阮，感动阮，互阮明白圣经的真理，领受你的教示，哪来哪困近你，搁用欢喜的心来服侍你。主啊，阮嘛要为着全世界的和平甲新冠肺炎的疫情来深深祈祷，求主掌权恢复甲医治。阮嘛要为着阮的国家台湾来祈祷，求主保守阮的政府官员做各种的政策，拢有属天的智慧、谦卑、顺服伫上帝的面前，互阮的国家得到上帝的祝福。感谢主，天父上帝，你是教会的头，求你帮助阮的牧师、传道、中一同工甲教会的会友，使阮有合一的心，互阮有气力甲智慧，服侍教会甲社区各种的事工。愿上帝甲阮同在，阮深深拜列以上的祈祷。阮即时也要照主所教示，阮的祈祷文同声音讲。愿你的名
请咱做伙来共读上帝的话，记载伫旧约出埃及记第17章第8节到第16节。台语汉语本圣经79页，旧约出埃及记第17章第8节到第16节。台语汉语本圣经79页。第8节，迄时阿玛利人来到利非丁，甲以色列人交战。摩西甲约书亚讲：“你替咱警人出去，甲阿玛利人交战。明日我手内要举上帝的拐仔，徛伫山顶。对迄粒约书亚照摩西所甲伊讲的行，甲阿玛利人交战。摩西、阿伦甲互尼拢上山顶。摩西手举起来的时，以色列人就较赢；手垂落去的时，阿玛利人就较赢。总是摩西手酸，伊就耍石来下伫伊的下面，坐伫石顶。阿伦甲互尼扶伊的手，一个伫这边，一个伫迄边，伊的手就自在，直直到日落。约书亚用刀刣阿玛利王甲伊的百姓。耶和华甲摩西讲：“我要将阿玛利人的名字对天的完全擦灭伊。你对这个写伫册内做纪念。”佮讲互约书亚听，摩西起一座坛，互伊的名叫耶和华尼西。佮讲耶和华已经咒诅。耶和华要代代甲阿玛利人交战。请陈美玲牧师讲道，题目是耶和华尼西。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有一句英文的谚语讲 ：“A fellow who toss his horn loudest is generally in a fog。”就是讲一个喇叭翅上响的人，通常是含落伫大雾中间的人。为虾米？因为伊惊人看袂到伊的车。所以不断伫遐饲伊的喇叭。即句话嘛是伫用来形容一个不断伫埋怨的人，因为伊是一个通常是伊上看无家己方向的一个人。咱看到咱这几届看到埃及人出埃及内面，遮以色列人因伫离开埃及了后，因不断伫遐发怨言。但是咱看上帝安怎款待因？伫红海的头前，因拄着埃及的追兵。因就伫遐埋怨讲，阮宁可死伫埃及，但是上帝就互红海分开，互以色列人真安全会当行过去。因伫旷野内面无水，因嘛埋怨，所以上帝指示摩西一张树来改变即个苦水的水质，互以色列人会当啉到野。伫出埃及了后第2个月，因带出来物件拢已经食了啊，因佫开始埋怨。因讲，阮宁可伫埃及食肉食饼，较好死伫旷野。但是上帝供应因烟豚甲玛纳。兄弟姊妹，你若是上帝，你会安怎咧？其实，伫我牧会的生活内面，我上无爱的就是处理埋怨，伊通常互我感觉足头痛、足恶杂的。我内心嘛不断遐想讲，为什么会安尼？所以当我看到这个经文，其实我非常佩服上帝。连摩西伊嘛记载袂牢这百姓的埋怨，但是上帝就是三番两次伫遐解决即群爱埋怨的百姓的问题。毋过咱看到这，咱千万毋通认为讲上帝是容允咱埋怨的，咱会当不断伫遐埋怨的，因为埋怨本身就是一种罪，一种咱对上帝无信任的罪。人若继续埋怨，上帝是无必要容允甲伊立约的这百姓。用遐尔无信任的态度来对待伊，所以咱前几章咱看到，拢是上帝伫包容这以色列人的埋怨。但是了后伫旷野40年的过程内面，上帝嘛做摆因为因的不信、因的埋怨伫遐生气。伫民数记11章第1节到第2节有讲，某一届百姓因食玛纳食仙啊，因就伫遐嗷嗷念。这歹话传到上帝的耳孔，上帝听见大受气，所以上帝安怎？上帝火伫因的中间，烧伫营的边角，百姓伫遐哀求，然后摩西祈求上帝，这火甲停止。
然后咱嘛看到讲，伫诗篇106篇嘛有讲到讲，因看轻迄个好的地，毋信伊的话，伫因的布病内面发出怨恨的话，毋听上主的声，所以伊对因举起手咒诅，要互因死伫旷野，互因的后裔死伫列国的中间，四散伫逐所在。诗篇106篇即段是伫讲到，因得要入去迦南地进前。摩西大先派12个迄个侦探入去看卖迄个地生做啥物款，到尾一转来有10个人讲啊，迄个迦南人的旱草真好，咱毋通入去，咱若入去一定会死。所以以色列人一听，将这个话取代上帝应允，因对上帝无信心，所以上帝刑罚就到啊。所以咱毋通认为上帝容允咱逐摆的埋怨。咱看见上帝只不过是暂时包容因的埋怨甲因的不信。另外，埋怨嘛是一种消极的心态，因为埋怨不但无法度来改变问题，并且嘛伫消扬咱的心智，互咱的心无法度经历真正喜乐，嘛无法度对上帝表达咱的感谢。然后，咱的一生就亲像诗篇63篇第1节讲。陷入伫迄个旷旱无水的地，所以新约中间嘛教示咱讲毋通埋怨，因为以色列人真做咱的境界。伫哥林多前书10章6节到13节嘛有讲，打遮的事就是以色列人的遮的事，真做咱的境界。互咱无得爱歹，亲像因爱歹共款，因的歹是啥物呢？就是因爱安怎熬念。所以，亲像因中间有人熬念，就互走灭因。当恁拄着遮个事是做境界，会当来境界咱家己，境界了后所有逐世代读遮个话的人。所以，咱看见新约保罗提醒咱安怎，毋通贪恋遮个事。遮个事，遮歹事就是啥？熬念的歹事。因熬念会互想讲家己徛稳的人会安怎？会跋倒。所以埋怨会互咱跋倒呢？咱拢想讲埋怨，咱的喙讲的无安怎，但是伫遮埋怨是会互徛稳的人跋倒呢？互咱跋倒无法度就近上帝恩典。所以今仔日17章的经文前半段，咱看见这以色列人佫因为无水啉，开始佫伫遐来埋怨。但是咱想想的，这嘛真合理，因为伫旷野行到真忝。竟然无水啉，所以当然因开始埋怨。但是因即摆的埋怨非常的过分，因的讲话非常的无准则。因安怎讲？因毋是伫遐讲主啊，阮无水啉啦。因伫遐讲啥？上主伫阮中间也无。兄弟姊妹，上帝敢无伫因的中间？当然有。若无火条、云条、玛纳是啥物呢？因明明每一工亲身咧经历上帝恩典、上帝作为，但是超过伊安尼讲，上帝伫阮的中间吗？这就是咧试探上帝。前2礼拜咱有讲过，试探甲试炼的无共。试探是对魔鬼来的，是歹的；但是试炼是上帝互咱的学习。咱若毋知安怎分别，咱看新约搁较清楚。新约有甲咱讲魔鬼试探耶稣，有讲着讲法利赛人试探耶稣遮经文，咱就知影讲试探是歹意，是毋是好的安尼意思。所以伫圣经真侪所在嘛，用以色列人伫即段经历来提醒咱，毋通试上主恁的上帝，亲像恁伫玛撒试伊一样。玛撒就是今仔日发生即件代志的所在。诗篇95篇第80到第90讲，就毋通硬恁的心，亲像伫米利巴，亲像当日伫旷野的玛撒。迄时恁的祖公试我、验我，佮看见我的所做。所以咱看见圣经不断地提醒咱，毋通用因伫玛撒，就是今仔日即段经验来试探上帝。但是咱若将即段经文甲民数记第20章摕来做比较，咱就知影讲即段经文因毋是伫遐闹讲因无水啉，遐尔简单的问题哪尔。
因为伫即个事件了后，上帝判断阿伦甲摩西无法度入去伊所应允的迦南地。哦，这实在太严重啊吧！忠心的奴仆阿伦甲摩西是做甚物款严重的代志，竟然袂当入去上帝所应允的迦南地咧？咱来看这两段经文的比较。今仔日即章是讲，上帝甲摩西讲：你做百姓的头前行，带以色列的长老几若人甲你去，你的手就举前日拍河水的拐仔，看我要徛伫你的面前，伫河烈的石盘顶，你拍迄个石盘，要有水对遐流出，互百姓啉。摩西就伫以色列长老的面前安尼行。这是今仔日17章第5节到第6节的描写。但是咱看民数记第20章是安尼讲，伊讲上主吩咐摩西讲，你着举拐仔，你甲你的兄阿伦召集会众，伫因的目睭前恁命令石盘出水。你为着百姓，互水对石盘出，互会众甲伊的精生来啉。摩西趁命令，伫上帝面前举拐仔。摩西阿伦召集百姓到石盘前，摩西对因讲：恁遮背逆的人着听啊！阮着互水对即个石盘流出来，互恁啉吗？摩西举起手，用拐仔拍石盘2下，就有侪侪水流出，会众甲因的精生拢啉。兄弟姊妹，咱看同一个事件，但是有2款无共款的记载。为什么安尼呢？到底咱要看倒一段呢？敢会记得我伫进前我有讲过，摩西5经，所以包括出埃及，是几啊种无共款的版本合起来。这个作者有因无共款的用意，所以因有无共款强调的点。所以咱袂当讲，为什么摩西因无法度入去迦南地？因为上帝吩咐摩西用讲的就好，但是摩西是用拐仔去拍即个石盘，所以袂当入迦南地。但是咱看去出埃及内面，确实是上帝爱摩西去拍迄个石盘来出水呢。嘛有可能有人讲摩西无法度入迦南地，是上帝爱摩西讲一摆，但是上帝爱摩西拍一摆，上帝拍2，但是摩西拍2摆，所以伊袂当入去迦南地。但是这2位的圣经拢无记载到底上帝指示摩西是拍几摆。嘛有人讲摩西无法度入去迦南地，是因为遮百姓不断埋怨，所以摩西伊感觉讲上帝袂互遮百姓水啉，伊毋信上帝会互遮百姓有水啉，所以伊伫遐责备遮百姓悖逆，气因气干呢，所以讲石盘讲2摆。所以上帝责备伊甲阿伦讲：恁无信我，所以恁无法度入去迄个迦南地。但是咱看见毋是安尼啊！阿伦甲摩西相信上帝的话，所以因招出遮百姓来行安尼的事，因有尊主做成啊。所以兄弟姊妹，咱看到有当时咱共一件事件，伫无共款的所在，看到遮经文的描述的是，咱袂当靠一段经文就来评论讲，为什么摩西甲阿伦无法度入去迄个迦南地？但是咱会当试找其他的经文。来找搁较好的解说。伫诗篇106篇32节到33节有讲，因伫米利巴的水，搁互上主生气，甚至摩西为着因的缘故嘛受亏损，是因为因忤逆伊的神，递到摩西讲出造成的话，因忤逆伊的神。另外一种翻译就是因激动摩西的心，意思就是遮个百姓对上帝毋相信，互摩西气到无经过思考就讲出无应该讲的话。因为上帝敢若吩咐摩西用石盘来开喙讲话，叫石盘出水。上帝无吩咐伊甲百姓讲甚物，但是摩西气到。伊无用石盘开喙，伊反倒是责备遮会众。
所以真有可能是摩西的造性，互伊无法度入去迦南地。兄弟姊妹，咱听到遮会替摩西打抱不平。上帝一再原谅遮以色列人，但是竟然无法度原谅摩西一时的造性。但是我阁讲一解，安尼解说是有可能啦尔。因为嘛有学者讲，伫当时一定有发生什么款的代志，直到摩西无法度入去迦南地。但是犹太人为着尊敬摩西，所以伊无将遮个代志写落来。毋过透过头拄仔迄两段经文，互咱看见一个事实，一个神学也无法度来反驳来辩驳的一个事实，就是安怎人会失败，摩西嘛会失败。有可能摩西伫迄当时，伊经历伫世间真大一个悲伤，就是伫经文有记载讲，伫即件代志进前，伊的阿姊米利暗拄仔过身，所以有可能伫即种忧伤、忧闷的心情的下面，佮听见200万人伫遐嗷嗷念讲：阮无水啉，阮无水啉。所以伊受起伊逐样的迄个挫败情绪，一个就压起来，直到伊讲出无应该讲的话，伊讲出上帝无爱伊讲的话。所以兄弟姊妹，即段经文互咱什物启示？互咱什物教示？就是咱人真敖，咱会当操作逐样的机械，但是咱较受迄个看袂见、摸袂着的情绪伫控制、伫影响。嘛因为安尼，咱常常讲出，也是做出无合上帝心意的话，也是代志。但是咱从来毋捌想过，即个造性，嘛是上帝爱咱去改变的。咱拢想讲，迄是我的个性。但是今仔日的经文提醒咱，即个造性嘛是上帝爱咱改变的。为虾米？伫箴言嘛有常常讲起即个造性的缺点。伊讲话造性的，亲像刀伫杀人，无快快受气的大大有聪明，造性的大显出愚妄。所以兄弟姊妹，咱的造性、咱的急躁、急性子嘛是需要改变的。但是要安怎改变呢？我有40几年，我个性嘛真急，是要安怎改变呢？好佳在上帝有互咱一个解药。上帝甲咱讲仰望伊。伫诗篇42篇11节有讲：我的心嘛，你啥事郁卒，啥事伫我内面着急，你着仰望上帝，因为我要搁要学落伊，伊是我的面的阳光，也是我的上帝。伫遮甲咱讲仰望上帝，毋是仰望家己，毋是仰望别人，是仰望上帝。亲像行船的人伫海面。即个海一片看起来无啥物方向，无啥物指标，无啥物界限。但是为什么行船的人会当真安稳，知影讲伊行走一个方向？因为伊有坐标，所以伊有坐标，会当真确定伊家己伫行啥物款的方向。伊嘛知影讲伊伫行倒位去。兄弟姊妹，咱的坐标，咱的坐标就是上帝。当咱仰望伊，当咱倚靠伊。咱就毋免郁卒，毋免着急。另外，摩西因为即个事件无法度入去迦南地，我想即段经文嘛特别伫提醒做领袖的人。做领袖毋是讲伫教会做领袖那尔，领袖是讲所有场合的领袖，包括你伫你的家庭，你伫你的职场。你伫你的社区，任何所在，你若是诚做领袖的，咱嘛需要互上帝来调整咱的造性。有当时咱真急，就讲出无应该讲的话，该讲的毋讲，讲出来较充满受气，无造就别人，甚至这真容易伤害伫处理上亲密的遮个人，也是逐工甲咱同事的遮个人，也是互咱。甲咱伫教会同工的遮个人，所以咱爱亲像以赛亚31章15节所讲，恁的得救
在伫活倒转甲安息，恁得着气力在伫平静甲信靠。咱倒转来伫上帝面前，咱就会当得着平静甲信靠。但是咱甲接续落来，头拄仔思慧所读的即段经文，是一段震惊的经文。即段经文甲头拄仔无水啉的迄段经文看起来无啥物关联。为什么因无水啉了后就开始拄着震惊咧？真有可能是因为因对上帝无信心，因无相信上帝会供应因够额的水，所以上帝互因经历甲遮阿玛利人的战争。这是因第一摆伫旷野的战争。伫出埃及，咱无看到讲描写即个战争发生什么款的代志，但是伫《申命记》第25章讲，恁着记伫恁出埃及的时，阿玛利人伫罗里所款待恁的。伊伫罗里拄着你，当你困苦野戦的时，有怎样拍你后队，就是伫你后面软弱的，伊也无惊畏上帝。阿玛利人是伫旷野民族。所以因非常知影旷野地形，所以伫战争发生的时，遐走较慢的、身躯较衰弱的以色列人安怎，拢互因杀死。所以咱看见迄届战争，真正是真惨烈的一个战争。但是咱看上帝安怎帮助遮以色列人。大先，摩西爱约书亚去经人手来去相战，伫遮咱第一届看到约书亚出现。就会当知影讲，伊早就是摩西真好的同工，所以上帝将即个真重要的任务透过摩西来交代互即个约书亚。但是约书亚敢真好劲？无呢，因为伫以色列人这200人的中间，200万人的中间，无真正会晓作战、相台的遮军人，因嘛无任何的武器，所以咱真正互咱看到讲。以色列人会杀赢阿玛利人，毋是靠遮劲的人去杀赢的呢，是上帝来替因来杀赢即场的战争。但是咱看到年长的摩西咧，伊敢派遮少年人出去，伊坐伫后面伫遐纳凉吗？无，伊知影伊爱承做属灵长辈责任，伊爱祈祷。所以第二天，虽然摩西毋知影讲因到底要安怎拍赢即场的战争，但是伊就是摕着上帝的拐仔，就是迄支隔开红海的拐仔，伊甲阿伦甲互尼上山去为着以色列人祈祷。所以伫遮讲摩西手举悬的时，以色列人就较赢。这毋是讲摩西伊显神业，互以色列人赢，是摩西伫遐祈祷。求上帝将气力赏赐互遮伫山骹伫遐战争的以色列人，但是手举悬举久会酸，伊若一放落来，以色列人就随死啊。所以因就想一个办法，阿伦、互尼就搬一块石头，互摩西坐伫，然后因2个人，一人举一手，摩西的手甲扶起来，就安尼。约书亚带以色列人来拍赢即场的战争，所以即场战争非常明显是上帝在替因拍赢的。所以上帝为什么伫因无水啉了后，互因拄着即场战争？上帝亲自回应因的疑问甲因的挑战。头拄仔因问讲，上主伫阮的中间也无？上帝亲自来回应因。所以我想。伫即阵，遮以色列人会比伫有水通啉的时，搁较确定上帝伫因的中间。但是摩西诚做领导者，伊非常清楚是上帝互因得胜，所以摩西伫遐起一座坛，号名耶和华尼西。尼西意思就是旗仔标准。而且摩西想要表达的是，上帝是阮的元帅，阮以后要用上帝做阮的旗仔。上帝做阮的目标，所以兄弟姊妹，这段经文搁一摆甲咱证明讲，有人靠车，有人靠马，但是阮独阮要讲起上主，阮上帝的名，这毋是黑白讲的。只要有上帝的帮衬，咱一定会赢过千万的兵军的攻击。
伫即段甲阿玛尼人的战争，有几项代志咱会当学习。第一，就是咱伫面对危机的时，伫即个团体内面，有一寡人徛伫第一线伫战争，但是有的人伫后面是咧祈祷。这就是成就一个事工真重要的要素。这年长的人，因无法度出去烧台，但是因的祈祷成做上帝恩典来临的一个管道。所以，亲像咱教会事工嘛是安尼，非常需要咱这属灵长辈祈祷。虽然咱无法度亲身去参加第一线的安这事工，但是咱的祈祷非常重要。毋是讲啊，恁去做就好，迄是恁少年的代志。教会是咱的教会，咱无法度出力，但是咱会当去祈祷内面，替这事工，替这同工来祈祷。第二个学习是啥？就是同工的同心合意。如果当时摩西认为家己足厉害的，伊一个人上山，伊无带即个阿伦甲护尼甲伊做伙去，伊的手敢有可能举一工咧？无可能。但是摩西有同工甲伊做伙，因真做是一个团队。兄弟姊妹，无论是倒一种团体，拢需要同心的同工。但实际上，同工定定变成同工，就迄个攻击的攻。咱不但无同心，并且伫遐扯后腿。若是安尼，咱的家庭、咱的教会、咱的国家，敢有可能会和谐会进步咧？但是咱若愿意去扶起人迄个得要垂落来的手的时，咱将伊扶起来，咱就要看见上帝要行迄个奇妙的大事。第三，这段战争的经文，甲咱遮生活伫太平世界的人有啥物款的关系咧？兄弟姊妹，非常有关系。虽然咱无拄着实际的战争，但是咱每一工拢伫面对属灵的战争。伫加拉太5章16节到18节有讲，但我讲，恁着照神来行，就无成肉体的私欲，因为肉体爱攻击神，神爱攻击肉体，两个相对敌，互恁无行所爱行的。独独恁若互圣神所引带，就无伫律法的下面。伫遮讲即个神是啥物？即个神就是咱的肉体咱的迄个情欲，咱肉体的情欲，互咱家己想要做啥物代志。即个意思就是讲，世界甲上帝的国度不断伫遐扭咱，所以咱生活伫一个属灵的战场。但是咱要安怎靠上帝来赢咧？就是靠圣神来引带。但是，啥物是靠圣神来引带？圣神引带，毋是亲像一寡神秘的宗教，讲去问即个师傅，也是去打坐冥想来得到的。圣神引带，毋是咱想无的一个物件。圣神就伫咱日常生活内面，因为耶稣上天之前有应允咱，圣神要临到恁，恁就要得到才能。所以，这个能力毋是讲咱考试100分，咱趁大钱，咱身躯永远健康。这个能力是互咱明白上帝的疼，甲上帝的话，是互咱有气力来荣光上帝，来利益众人，是爱咱活出合上帝心意的生活，是爱咱会当用神、用真实来敬拜上帝，是爱咱互咱会当对家己的罪真敏感。互咱知影紧转来上帝面前来认罪悔改，领受亏难。咱看见伫出埃及的这段历史内面，火条、云条、玛纳每一工出现，保护以色列人40年过的时间。同款，圣神嘛要永远甲咱同在，伊嘛要保护咱，免得互咱互魔鬼来抢去。所以，望这段经文，互咱有搁一摆学习。就是停止咱的埋怨，包括心内的埋怨，嘛提醒咱家己，上帝是做咱的元帅，咱只要信靠伊，伊会带咱拍赢这场甲魔鬼的战争。咱做伙来祈祷，主，阮感谢你，搁一摆来激励阮。
主，当阮对你有信心，当阮愿意互你引带，阮就会拍赢伫即个世界魔鬼互阮逐样的试探。主，恳求你帮助阮，有时阵阮真软弱，软弱到阮造成发脾气，讲出无应该讲的话。主，恳求你调整，因阮相信你爱阮诚做是温柔、和平，会当利益别人的人。主，恳求你靠你的话来帮助阮，互阮毋是靠家己的气力。主，恳求你伫阮的中间，帮助阮兄弟姊妹会当伫即个时代，会当有好的见证来影响阮四周围的人，会当诚做四周围的人的祝福。阮安尼祈祷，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请掀开周报来读今仔日的经句，请咱做伙来读2遍。马是为着交战的日来备班的，总是得胜是对上主。箴言第22章31节，马是为着交战的日来备班的，总是得胜是对上主。箴言21章31节。三甲来吟诗回应上帝的话，圣诗42首，圣诗42首。起立。奉献，请黄佑春执事、王世伟长老、廖敏树执事、詹怡怡执事来负责奉献。
天日。请坐，请看周报386页消息报告。第2点，防疫期间，请全程戴喙安。自12月起恢复以奉献袋仔方式奉献。第4点，圣歌队定12月初5拜六下晡1点30分到5点，要伫教会举办圣工宴食营。第10点，小会定12月20礼拜圣诞节联合礼拜中要举行洗礼甲圣餐。要接受洗礼，也是要认捌信仰者，请陈美玲牧师报名，以便安排洗礼课程。奉献部分若错误，请向中级订正。自间聚会甲后天圣工侍奉者，请家己看，请牧师补充报告，甲介绍新来的人客。好，来，伫咱有看到讲咱的迄个明年的迄个活泼生命吼，咱明年佫有是一个新的选项，叫做每日活水吼，这是迄个校园出版社，所以咱会当去1楼有一个4月本掠现看卖，你若要订吼活泼生命，也是每日活水，咱教会拢有补助。过来，咱教会圣诞节的活动吼，有除了赞美礼拜了后，以外吼，咱赞美礼拜了后有一个剑走。吼，就是咱伫河堤遐有举行一个建筑吼，啊，时间要到的是，咱甲请迄个张志发长老来甲咱报告，所以请咱会当备万心，嘛会当邀请朋友会当做伙来参加。咱即是为着咱的兄弟姊妹来祈祷，咱为着身躯欠安的第一位就是蔡珠姐，这是张秀芬的妈妈，互伊拄仔检查发生有癌症，互咱恳求主会当帮衬，嘛为着明珠姐来祈祷，敬丰兄、瑞明兄、秀霞姐、邓妈妈、龚基姐、陈基雄长老、敬和兄、春文兄、素梅姐、怡礼、慧玲姐、方梅姐、志金姐、明理姐、阿淑姐、谢đình兄、富美姐、正雄兄、阿菊姐、阿秀姐。国元兄、东龙兄、李翠老师家好者，嘛为着怀孕的姊妹来祈祷，吼，咱嘛为着伫圣诞节的这期吼，咱有真侪教会拢有活动，咱恳求主使用遮的事工，会当引带佫较侪人会当来认捌耶稣。咱嘛为着即个世界来祈祷，咱看到疫情伫真侪所在要真严重，互咱恳求主会当来怜悯。吼，咱为着即个世界，为着咱的教会来祈祷，为着遮机体来祈祷。主啊，伫科技哪来哪发达的时代，阮也哪来哪发觉阮人类的有限。主，阮受到侪的物件的影响，包括遮病毒，包括遮的情绪，包括甲人的关系，包括阮面对的问题。主总是恳求你，互遮的问题会当提醒阮来归向你。会当来到你的面前学习，来交托，来瓦靠。主恳求你来帮助阮，主恳求你伫即个时阵，互阮知影，
阮毋通阁继续挖靠家己，阮会当来认捌真神。主恳求主你伫阮的中间引带阮，阮为着伫圣诞节期教会，也是正教会所做的工来祈祷，恳求你会当使用遮个工，互听见、看见的人会当来认捌你。主，阮也恳求你来帮助，互阮教会内面所做遮个事工，无论伫社区，阮去到学校、去到公园，也是伫教会遮个事工，主恳求你拢使用帮助阮，也互阮会当引带人来认捌你。主，搁较重要是恳求你起造阮的性命。主，互阮的性命毋若搁停伫认捌你的安尼阶段，互阮会当哪来哪愿意受造就、受差遣，去到阮以往阮无去到的所在，会当去向阮的朋友讲出耶稣基督伫阮生命中间所做的改变。主，恳求你使用，阮也要为着阮教会内面身躯欠咱的兄弟姊妹祈祷。主，帮助阮，互阮伫祈祷的中间看见上帝你奇妙的身影。总是上帝若你的意思，也互阮会当学习安怎祈祷，替遮兄弟姊妹的心，恳求主，互因有平安。主，恳求主你帮助怀孕的姊妹，也互因伫面对怀孕的过程、生产的阶段，互因的心、互因的身躯拢平安。也保守遮个伫养饲细囝遮个青年，看顾因，互因有智慧来养饲上帝你所交托互因的产业。主，恳求主你使用阮，无论是年长的、年轻的，互阮会当伫上帝你所肯阮的位置来拍拼。虽然有诶年长的兄弟，阮无法度做啥工，总是主恳求你，互阮每一日会当替教会、替集体来祈祷。主啊，恳求你赏赐气力，互阮遮伫第一线做工的，也互阮会当对上帝你遮领受气力，无失志。主，恳求你引带阮的教会，保守阮向前行的脚步，互阮无因为即个时代逐样会引诱试探来沦落。互阮知影上帝你做阮的元帅，你要做阮的标杆。主，恳求你引带阮向前。阮安尼祈祷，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门。即时来因信诗386首，信诗386首，因诗后请牧师祝祷，请起立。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、天父上帝的疼痛、圣神相通，甲恁伫地，对即时到永世来无尽。阿门。请坐。